禀禀年书媛，参见皇上，各位娘娘，愿皇上、各位娘娘万福金安。啊，朕从未见过这种舞蹈啊！婢女刚刚所带来的这段表演，为早已失传数年的唐代三绝之一剑气舞，可剑是兵家利器，恐伤及皇上及各位娘娘，故采取一支桃花枝以作代替。哼，你考虑的倒是挺周全啊。 世人皆知李白的诗张旭的草书为唐代二绝，却鲜有人见过裴明当年的剑气舞。婢女从小跟随哥哥年羹尧习文学武，颇有些男儿气概。婢女以为舞之美在于舒缓柔美的愉悦之情，能给人带来一时的欢愉轻松；而持剑打令，则可以让人如同置身于硝烟弥漫的战场之境，既有太平盛世的和顺之美，又时而不忘战争来临。 拔剑而起的英勇无畏，好一个巾帼不让须眉啊！朕年家人真是人才辈出，连一个女娃娃都生得如此聪慧。九公啊，奴才在。这个年书媛给朕留下，朕要封她为天下第一才女之美誉。折。年书媛生于丙辰龙年二月初二辰时，命中有福。 这是望夫之命啊，那朕更待留下了。<笑>可是年书媛的笔势均在贺兰宁秀之下，德妃可有异议？皇上，这正白旗汉军都统石文炳之女瓜尔佳氏贺兰。 和议政大臣费扬古之女乌拉那拉氏宁秀均已入选。若这年书媛当选，您看这二位该把谁剔除掉啊？既然皇上这么犹豫不决，倒不如把三个臣女都给收了，这不是两全其美吗？好。 这个主意好，传旨将此三人都一起带入宫中，陪公主读书。折。皇上英明。婢女年书媛，谢皇上恩典。皇阿玛甚是喜悦，这可是今天头一遭啊！<笑>这姑娘可真是厉害，到时候我们可以一睹芳容。她一定会成为太子妃的。 真是太美了，爷，咱们走吧。我再看一下嘛。多吃点菜。啊，谢夫人。女儿有什么心事吧？爹爹是知道淑媛的，我一点都不想进宫，更不想离公主阿哥们太近，免得给自己沾惹是非。 这世间的女子啊，谁不想离皇宫近一点儿？今天你能让皇上容颜大悦，我们年家也是与有容焉呐。
可是你偏偏不爱这黄麻瓜，就喜欢这身素布衣。就是啊，素布衣怎么了？吃点菜。何须论德桑，才子词人，自是白衣倾向。<笑>你呀，还是一副长不大的样子。但是如今，皇命难违呀，为父只希望你接下来尽得功去，尽心尽力。 妹妹，好有缘分啊！今日我们三人一同入宫，之后就能朝夕相处了。嗯，咱们三个以后呀，就算是姐妹了，在阿哥们面前，我们可要互相帮衬啊。能与两位姐姐相识相知，已是我三生有幸。我希望能和两位姐姐开开心心的度过陪读的日子，然后他日再回到家中。妹妹，我真喜欢你这样与世无争的性格。 我也喜欢太子妃的性格，小点声，不要声张嘛。这可是我们姐妹之间的小秘密。纳兰夫人呀，一看就知道是会保守秘密的人，让别人听去了，还让我怎么做人呢？宁秀，我可先跟你说好，以后你可不能跟我抢太子啊！放心啦，我的太子妃，这么多阿哥呢，总有一个适合我的。 奴婢恭迎三位小主，请三位小主随我前往慈宁宫拜见皇上、太皇太后。是，谢嬷嬷。走吧。这皇宫等待我们三姐妹的，在常人看来，许是有机会嫁入皇家的上上等锦绣前程。 而那边衣衫褴褛的同龄少男少女们，瑶金过来登记。等待他们的，却是永生永世为奴为婢的下下等命运。这世间万物，真是同遮不同柄，同人不同命。小姐，咱们也进去吧。嗯。下一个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王大石。 我叫姚军，你叫什么？我叫刘喜，平日大家也都叫我六喜。<笑>你今年多大呀？我今年15。哦，我比你大，以后你叫我姐姐吧。真的？那我叫你姚军姐。<笑>好。<笑>你为什么来这宫里呀？因为家里比较穷，弟弟妹妹还要等着吃饭，我是老大，我就来了。真懂事。 下一个。那你知道，你一会儿去净室房做什么吗？嗯，不过我娘说了，就一下，一点也不疼。哦，我也不清楚你到底会干嘛。但是，如果你结束的早，你可以来找我玩。嗯。 我把这个送给你。这是，这是我的幸运石。一会儿，如果你疼的话，你就握住它，就会好一点。谢谢姚君姐。不客气。下一个。啊，哎，快点去吧。那我去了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刘喜。进去吧。谢谢公公。 皇上、太皇太后，人已待到。
女参见皇上、太皇太后，愿皇上、太皇太后万福金安。都起来吧。谢皇上、太皇太后。从今日起，你们三个就要陪伴公主一起读书写字。大公主容宪呢，温婉贤淑，知书达理，习得天下医术，妙手仁心。丁修，就由你陪伴其左右。是，婢女领旨。朕的这个小公主啊，温宪，乖张任性，虽然没什么坏心眼儿吧，但是呢，容易生惹是非。贺兰，你要好生照顾。贺兰接旨。年书媛，婢女在。你可是朕特意留在公主身边的，朕要求你，不仅要陪伴两位公主读书习字，更要教会他们略懂防身之术。我大清皇族之女，不仅仅要拥有大家闺秀的贤良淑德，还要拥有胸怀天下的气度。年书媛领旨。好。你们三人目前暂住钟粹宫，每人带一名贴身的丫鬟。啊，过几日呢，梁公公会派人前往钟粹宫，传授宫廷礼仪的。奴才谨遵一旨。谢太皇太后，谢皇上，婢女告退。哎呀，真好啊，像花儿一样。老祖宗啊，孙儿可是听说您年轻的时候那美的羡煞旁人呢。哎，年轻就是好啊。叫什么名字啊？小人刘喜。可是自愿净身的？是。好好想想，现在后悔的话，这会儿还来得及。绝不后悔。这以后断子绝孙的事儿，可就跟咱家没有干系。毫无干系。浪子浮生一身轻，子孙相传高披荆。来吧。有点疼，忍着点啊。到地儿了，下来吧，记得明天把担架还回去。多谢公公。
今后你我姐弟相称，互相照顾。姐，有了你这句话，刘喜在这宫里一定好好活下去。姐，哎，哎，二哥呢？不是说好了要早起看他的太子妃吗？太子妃？就是那个皇阿玛封的大清第一才女，会跳剑舞的姑娘，年叫年淑媛。对，她连人家面都没见过，就成太子妃了。哎呀，你们都放心吧，这二哥呀，一会儿准来。哎，那年羹尧怎么还没有来呀？陪读的人当然是一早就在旁边伺候着。把他们叫过来吧。参见各位阿哥公主。你们三个报上名来。婢女都统石文炳之女贺兰。婢女宁秀，大将军费阳谷之女。所以你就是年淑媛？是，婢女年淑媛，太傅年霞陵之女。年淑媛，你把头抬起来。三哥，三哥，啊，你的眼光真不错，你看长得多漂亮。好了好了，你当这是你的寻芳阁呢？这可是咱们当今朝廷大臣的大家闺秀，你说话注意点。我就不喜欢什么大家闺秀，我就喜欢那小家子气的。怎么着？行了，你们都起来吧。谢大阿哥。行行行，你最特别。别吵了，安达老师来了。末将安达，参见各位阿哥和公主。安达老师。老师，请。各位阿哥，来跟我一起，推弓，悬臂，沉肩，抬肘三指，扣弦，前贴鼻尖，嘴角下颚。重心放在轴线上，身体稍前倾。好，放心。陪读的也来试一下吧。是。谢吧，阿哥。文献，你来把今天我所教的演练一遍。啊，我来吧，用力把他拉开。对，年羹尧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不许你碰姐姐。微臣失礼，二位公主恕罪。你也是一番好意，没关系。这么护着姐姐啊？什么好意？不行就是不行。年羹尧，我告诉你，以后不许你碰姐姐，听到了没有？是是是，微臣知罪。三弟，你看错了，这其中啊，别胡闹，必定有其他故事。你看他们三个各怀心事。哎，二哥来了。二哥。嗯。二哥啊，跳剑舞的在哪儿啊？嗯，年淑媛，你居然敢瞪本太子！全世界还没有敢这么看我的。殿下莫要怪淑媛妹妹。刚才殿下来时，婢女看到太子殿下身后光芒万丈，我想淑媛妹妹这才侧眼躲过，还请太子殿下不要责怪淑媛妹妹了。真的吗？你也看到了吗？嗯。哼，也对，我是太子，
出场时，自然带着与旁人不同的光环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迟到吗？嗯。因为我知道你刚进宫来，定不会拉弓射箭，也不懂什么技巧。带上它，保护好自己的手。谢太子殿下，婢女不要这东西。不要。太子殿下，妹妹自幼随我一起习武打猎，射箭水平倒是比一般人略高一点。贺兰姑娘，你快接着，谢过太子。谢太子殿下。礼记射艺有云：故男子生，桑胡蓬始六，以射天地四方。一箭射天，一箭射地，四箭分射东西南北。哇，好厉害！哎，你说这年树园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世间女子见到太子，没有不想要靠近的，唯有这年书园反应有所不同。难道他还在记恨当年的事啊？当年啊，五年前咱们初见年羹尧之时，你我二人戏耍人家，刚好撞见这年书园。哦，对对对，是有这么一回事，不过他不可能到现在还记得呀。哎，二哥，你可还记得当年为何生年羹尧的气啊？别卖关子了，直接跟我说吧。这古人云，唯有小人与女子难养也。这也就是为什么年书园会记恨于你的原因。原来如此。二哥三哥。哎，八弟。哎，八弟。二哥，这一年一度的击鞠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听说皇阿玛还会亲自观赛呢。太好了，又到了咱们一展身手的好时候。没错，去年输给了大阿哥，今年不能再输了。嗯，咱们得把身手好的几个阿哥们拉拢进咱们队来。哎，八弟，嗯，去年你跟了大阿哥，今年跟我吧。嗯嗯。哎，我刚才去额娘那儿请安，已经答应大哥了。晚一步这么快？哎，那四弟那边呢？他球技最佳，为人低调中立，咱们若是去寻他，想必准赢。也对，那咱们走。走。四弟，二哥，你们怎么过来了？这次蹴鞠比赛加入我们队吧。实在太不巧了，我刚刚答应了大哥他们。哎，又让大哥领先一步。其实我对竞技比赛平时也不太感兴趣。对了，你们找过年羹尧了没有？他好像在这方面还蛮不错的。是啊，年羹尧跟我关系挺好，不知大哥是否找过他？好像是还没有吧。嗯，那二哥三哥，这次我就跟四哥一起并肩作战了。好啊，到时候我们一起在竞技场上好好的玩一玩。那好吧，三弟，我们去找年羹尧了。嗯，四弟八弟，我先走了。嗯嗯，二哥慢走。那四哥若是无事，我也先告辞了。走好。年羹尧。太子，三阿哥。嗯啊，哎，我有事找你。
好。这次击鞠比赛加入我的队吧。击鞠比赛，好啊。这样我们就如虎添翼了啊，是吧？太子言重了。那个，你妹妹年淑媛，她会来吗？我妹妹，这微臣就不太清楚了。哦，如果年淑媛能来，我定要好好表现，赢得她的芳心。可以的。哎，太子，你说什么？啊，我什么都没说啊，怎么了？没有，我都听到了。没有啊，我是说我们要一起拿下比赛，对吧？一起拿下比赛，啊？不是，你说淑媛？不是，哎，三弟，你还有事对吧？对，哎，不是，没有没有，可是我啊，我还有事，我们先走了，三弟走。啊，对，哎，太子，你说淑媛她？年三弟，他说我妹妹比赛，几局比赛，几局比赛，年淑媛，哎。三阿哥，娘娘，皇上今儿晚上在容妃处歇息了，您还是赶快吃点东西吧。我吃什么吃啊？拿走，把这些东西都给我拿走。娘娘，您多少也吃点吧，这雪莲可是大阿哥专门托人从雪山给您带来的，是大阿哥的一片心呢。拿走啊你们，快点儿。下去下去，你们都给我下去，听见了吗？都下去。是是。马忠贤，娘娘，去把大阿哥叫来。青石粉黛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妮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。幽怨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听闻，爱过一抹红尘。花舞成蝶，清白凋零，我自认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盆。一路人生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，去留一道红痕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，我自认低宫无非错对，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，独留一身情恨自多几盆。一目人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。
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一目染尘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